系列赛1-2落后，库里场边低头不语。此时他的心情想必和万千勇士球迷一样，都是十分无奈。守了几乎一整场的优势，天要亮时突然断电，然后目送对手率先在自己主场拿下一场比赛的胜利。有些判罚确实有所争议，就像希尔德赛后所说，事事不顺，本该有哨子的动作裁判都没有给。可这是篮球，不能因为失败就全部去埋怨裁判。我们抛开那些争议的判罚，G3巴特勒不出所料的接管了球权。从开局第一个回合的起手式就是持球错位点名中锋，全场更是通过各种挡拆掩护找错位，点名对方的弱环，从而改变对手的防守阵型。巴特勒就此也拿下了全队最高的33分，并且额外送出了7次助攻。末节7投1中，真的是累了吗？答案是肯定的。但是累只是一方面原因，连续失误以及多次身体接触没有获得哨声也是另一方面原因。同样，副攻手乔纳森·库敏加，当他不再做复杂需要动脑思考的传切时，就凭借持球单打、半转换乱战，也是超常发挥砍下了30分，合计63分。他们二人几乎是燃尽了所有。可问题就在于，除了2位核心打出高效的火力输出，其他角色球员8个人总计才拿下34分，这其中还要算上希尔德的爆发。在如此低的得分效率面前，勇士真的是很难赢下比赛的。限制森林狼全场仅得102分，绝对算得上是好的团队防守。但是勇士太平攻了，之前被誉为球队第4人和第5人的波杰穆迪，一个全场出战40分钟10投1中砍下5分8板2助攻，进攻端只能用一个词表达，那就是低效。如果说波杰只是进攻端低效，那么波杰就是攻防两端彻底迷失。以前雷打不动的场均接近30分钟的出场时间，到如今只能出战3分钟就被 DNP， 仅仅只需要10场季后赛。现在穆迪在场上仿佛就是一只无头苍蝇，外线不敢出手，防守又跟不上对手。总而言之，穆迪已经全方位崩溃了。穆迪、波杰的状态好坏也决定着勇士季后赛的艰难程度。关于球队第3人追梦格林，从结果上来看，的确是他错误的判断造就了森林狼的反扑。短暂的时间累积到6次犯规，确实有争议。这也不怪外界评价他没有库里就不想打。多失误咱就不说了，身经百战的老将知道自己有多个犯规，就应该控制，尽量将自己保留在场上。但是追梦格林没有做到，从而就给了狼队上戈贝尔反制巴特勒的机会。当然，目前勇士还没有到达绝路，系列赛1-2落后仍然还有希望。接下来就看谁会成为那个 X 因素了。